大家好，我是小猴。这两天天暖和了，咱把玻璃擦出来，亮腾亮腾。哎，这小鸡好像又下蛋了。这两天这鸡蛋呢，天一暖和，下的是越来越多了。等会儿咱擦完了，去捡几个鸡蛋，做个红烧肉鸡蛋。这玻璃擦完了就是亮的，都反光。走，捡鸡蛋去，做一个五花肉炖鸡蛋。新下的还热乎呢。你看，都下这屋了吗？这怎么还下这上面来了呢？这有一个刚下完的，别叨我，都可热乎。这里边有俩呀，看，这个可真大。捡了6个，够了。先给它煮上。开这大五花肉，咱得先把这毛给它燎了。肉皮燎好了，咱给它洗洗。肉洗干净了，咱给它切出来。咱给它切成骰子块。肉切好了，来点水，给我焯下水。五花肉焯好了，咱给它捞出来洗洗。肉洗好了，咱给它炒一下。红烧肉炒好了，咱得给它捞出来。然后把鸡蛋下锅，给它炸成虎皮鸡蛋。虎皮鸡蛋好了，咱给它捞出来备用。葱姜八角桂皮香叶下锅，炒香了，肉放里。白糖放里。炒出糖色了啊！来点酱油，来点水，来点盐。这红烧肉啊，得小火慢炖，得炖1个多小时。肉炖1个小时了，咱把鸡蛋下里，再炖20分钟。红烧肉虎皮鸡蛋好了。看看我做的红烧肉虎皮鸡蛋，先尝一块，颤颤巍巍的。再尝尝这虎皮鸡蛋，看看。哦。这红烧肉虎皮鸡蛋太香了。